下辈子说我是个大吃货，其实那是因为特别容易饿，不饿吃了多少还是不够吃，所以有请大家来跟我同时呀。然后等一下就要做面条，那我要做面条。这个汤闻起来没有味道。要开始挤了，对不对？嗯。哦，你不要预测让他去。不要放那个鱼。放高一点哇。再拿高一点挤啊！好，再挤。拿起来，欸，你又不要再压它的蛋呐，啊！你压那么沉，好，另外一边继续压扁。几号哦？好，拿起来。我们看到变成那个，对，那个拉面，然后配上一个饺子餐，完成。餐姐，我想吃。妈妈，我要吃。好，吃啊！吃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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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，吃呀吃呀吃呀吃遍全世界，吃个大家都想来跟我一起吃，请大家一定来给我投食。没有人叫爸爸吃吗？爸爸要不要吃？你没有给爸爸看水饺软糖，没有。那老师，我要吃面。只是这个，有点怪，但是没有这么。我喝汤，糖果。